人和陶晶莹是演艺圈公认的模范夫妻档，两人婚后育有一个女儿和一个儿子。最近陶晶莹在社群透露陪儿子班游，一起到福隆海边，莉莉人和狗女儿也跟着一起去。她提到看到熟悉的海岸时，跟儿子说这里是爸爸和妈妈的定情地，而爸爸莉莉人还在那边和妈妈求婚。有趣的是，当他想要继续聊聊和莉莉人过去交往的往事时，没想到回头一看，发现一旁的儿子竟然已经睡着了。另外，莉莉人也在他的脸书上甜蜜发文写下跟老婆回到定情地，什么都没变，就是年纪变大了一点。谢谢孩子的班游，让两老能就地重游。夫妻俩超甜蜜的发文，直接闪瞎大批粉丝啊！